90之月已到，恭迎野王出山。话不多说，咱们今天直接去反野。一个字！这个野区的野怪质量在我心中是属于 T 级别，所以说能不能打到野没有技巧，全靠运气。刚一上来就碰到一盒炸鸡块，那还有什么好说的？直接拿下。哎呀，烤鸡翅居然还有剩，咱们直接拿它一盒，再搞它一盒甜辣味的。这个野区最高基本都是打40%，但俗话说得好，我这么说大家就明白了吧？不得不说，今天时间是刚刚好，打折蟹人已经开始上线了。虽然这2份牛肉饭看着都挺好吃，那咱们肯定是来一份贵的呀。打完折下来也才400日元不到，不拿是人。为了第一时间优先输出，咱们直接发动技能死皮赖脸，这就叫跟着仙人有肉吃。不过这些蔬菜沙拉嘛，我倒没什么兴趣。不是吧，大哥，你怎么贴这么慢呀？面的话就算了，这种便当式的味道都差不多。猪排的话最近吃的有点多，咱们下次搞。哎，大哥，面包就不用贴了嘛，我又不吃。我感觉我现在像个痴汉一样。哇，你这个人贴的太慢了，大妈们都已经到战场了。不过还好我今天有保底，先给他们放掉一小部分野怪，使其鹬蚌相争，然后咱们直插本阵。可能79年贴我的你是看我。和仙人之间尽量保持半个身位就行，注意不要让第三者插足。这样的话，在他贴完之后，你还有充足的时间思考一下下一步的行动。咱们直接先手拿一盒烤鸡腿肉，然后在他贴的时候，你再思考一下想要什么，不想要什么。这个烤鸭看着不错，咱们直接无情铁手把它收入囊中。再来一手我最喜欢吃的干烧虾仁，这里还有剔骨甜辣鸡腿肉，咱们直接顺手牵羊。这里还有盒烤鸡，不要白不要。哟西，麻油味吧。要不来了走，太小，我去投他哩。价格还能接受，毕竟吃2顿。硬币太麻烦了，每次投硬币都感觉像在玩老虎机。今天的野怪一般般吧。打到野了，兄弟们！然后就是军火展示，这次确实有点多，一顿吃不完，我只有分2顿来吃。第一顿咱们就简简单单的吃一下，减肥。你们看，敌人的野区就是香，这干烧虾仁这么大一个，而且酱汁非常浓郁，甜中带着少许辣味。哎呀，突然就有点嫌弃自家的野区了，这么大只虾放嘴里，今晚做梦都会笑醒。至于这个鸡块嘛，看着多是多，但这种东西一旦多起来，那味道指定是好不到哪去。面粉有点多，而且没有什么盐味，所以我在家里面掏出了我的蘸料。我都这么明示了，金主老爷你怎么还不来？有一说一，炸鸡站上这个辣椒面还是真挺好吃。之前一直有老爷姥姥们跟我说让我买个6婆，那天去逛物产店突然想到了，结果这一袋花了我30多块钱人民币，真的是赚钱，我也想去开一个了。这玩意真的停都停不下来，我直接一听过。这烤鸡味道嘛，你们看它这个酱的颜色，那必定是甜酱嘞。突然感觉只要拿了一碟蘸料，你让我连续吃1个月半价便当，我感觉应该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他家这个烤鸡翅还是不错，有点像咱们国内的蜜汁烤翅。反正鸡翅这个东西只要能烤熟都不会太难吃，因为有炸鸡块，所以说总体还算是有一点小饱。多利肯古扎可卡可啦。然后这一顿咱们就稍微丰盛一点，我还专门去搞了一瓶小白酒。吃烤鸡果然还是得整一点。多利肯古扎白酒。先是这个炸鸡腿肉，虽说是炸的，但它这个东西本身就不是脆的，外面是裹了一层甜酱，很像咱们国内吃席的时候上面裹了一层甜酱的炸鱼。然后就是这一坨甜辣烤鸡，它这个肉有一说一还是挺大一块，名字上面是甜辣，但你们都懂的，凡是叫甜辣的基本上就是只甜不辣。这个鸭子肉是可以哦，肉质看着也相当的不错，味道的话有点像那种熏肉，这个东西还是挺适合下酒吃。这盒鸡翅就比较偏椒盐味，打完折下来268个币，一盒还有5大个，感觉买个5盒都能当饭吃。いただきますね。美味しい。大家想一想，在你一天辛苦摸鱼下班之后，花上他1个小时工资，买上这么一堆打折便当，看着电影，吃着小菜，再搞上一杯小酒，是不是突然感觉这辈子就有了？来，老爷姥姥们，这些东西请我的摄像头吃一口，嘿嘿。哎呦，维生素，咱们直接拿下。最后就是这一顿牛肉饭，这次整得好，没给生鸡蛋，给了个温泉蛋。既然是牛肉饭，那我问你啊，那我问你，牛肉饭是什么味儿的？是的，没错，甜口。甜是真的甜，但下饭也是真的下饭。日本好多东西都挺甜，感觉等我上年纪了，糖尿病都得搞出来，每天吃饭都是高端局。感谢陪我吃饭，下次再见。